哎，老傅，老傅，哎呀，哎，你快坐，你快坐。老傅，老傅，你快点，快点，那电视台的同志来了。什么电视台？哎呦，老有所为栏目啊。对对对。你不带他们去老胡那儿拍了吗？找我来干什么？哎呦，后来我把你们二位的事迹一研究啊，还是觉着您更有典型性。您想啊，老胡他当过兵吗？没有吧？他打过仗吗？没有吧？他担任过领导职务吗？没有吧？他热心过街道工作吗？没有吧？哎，还听说呀，这个片子要向国外宣传。哦，他能代表咱们新中国吗？他代表不了啊。这是不是？那倒是。哎，他代表不了。哎，我也代表不了吧。您这是客气，您还代表不了啊？那小日本是谁赶出去的啊？那新中国是谁打下来的啊？都有您一份儿。您不上镜头谁上镜头啊？您不露这脸谁露这脸啊？那都是过去的事了。你自己知道就行了，不要外传。瞧您说的，过去呀，您是了不得，现在您更是不得了。咱们这片居委会工作搞得这么好，哪儿不是洒下了您的汗水呀？您就别谦虚了啊，我去了啊。我本来呀，啊，确实不想去。啊，你看，您确实不想去，那我可就真的找老胡去了。哎，小陈，这涉及到对外宣传。哎，你看老胡这个样子，鬼头鬼脑的，让人家外国人看了笑话嘛，还以为咱们中国真的就没正经人了。这关系到我们国家的荣誉啊。啊，小陈，这个事情要慎重了。说的是啊，外国人看了您倒不笑话，可是您不肯帮忙啊，您说是不是？个人事小，国家事大。对，虽然我这个人外抛头露面。好，那我就勉为其难吧。这就对了。进来吧，来来来来来。哎呦，来，我介绍一下，我介绍一下。这位啊，就是电视台刚退下来的冯导演，人家也是老有所为，重新出山，专门为宣传咱们老同志的。这就是老冯。久仰久仰，初次见面，请多关照啊。哎呀，我这也是头一次独立拍片啊。头一次。不会是头一次吧？我看你岁数跟我差不多吧，在电视台也工作了很长时间呐。对，我在电视台啊，主要是搞传达室工作。怀才不遇。哎呀，这不退下来之后嘛，哎，反倒有个机会让我能够展示我自己的专长了啊。哎呀，老傅同志啊，请你多帮助啊。老冯同志这也是老有所为吧。可喜可贺。彼此彼此，同喜同喜啊。冯导，是这个吧？对。老冯同志，这是我们的拍摄提纲。您呢，先照这个提纲准备一下，化化妆，背背词儿啊，待会儿咱们马上就开始啊。放心放心，拍电视我也算半个内行啊。好极了。我经常看电视。看也看会了。谁不是看会了？我呀，在传达室待着没事，整天看他们拍，就会了。来来来，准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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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。演员注意，演员注意，准备。我在家里啊，我在家里从来不是这个样子嘛。演员不要随便说话啊，准备开始。停。哎，小姐，你怎么又忘了把镜头盖打开？你别干了，你还是回电视台啊，烧你的锅炉去吧。
好，解说开始。开始。各位观众，现在您看到的这集叫《老妇的一天》，我们向您介绍老有所为的富明老人的工作、学习和生活情况。富明老人每天早上起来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到公园去遛他的鹦鹉，这一习惯已经保持了好几十年了。瞪着眼睛说瞎话，我今天真是头一回嘛。演员不要随便说话。演员往前走，往前走，我要往两边看，一直往前走，一直走。您对您那个笼子里的鸟要表现得亲热一点，再亲热一点。您怕什么呀？又不咬你。对，您提这个笼子，你要让观众感觉到您不是头一次提它，啊，您要让观众觉或者您一辈子就是提着它过来的。还一辈子提着它过来呢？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这一辈子就提着它过来的。我就好这个呀。你好这个，我不好这个。好，有一点待会儿再提啊。解说跟上。看得出来富明老人今天的心情不错，瞧，他一边准备出去遛鸟，一边哼起了他心爱的中国传统京剧。老夫同志，起唱，起唱，起唱，不会唱。那我就对付两句吧。好，劝千岁。沙子的根儿的根儿冷根儿脏。这个老冯同志啊，我这个人对京戏从来没有多大兴趣，尤其是对传统京剧，我根本就不爱听。嘿，不要瞎说嘛，传统京剧人人爱听啊。往下唱，我下边怎么唱来着？什么词儿来了？你问我呀？我这是什么词儿啊？要不这么着啊，您呢啊，剪一段您熟悉的唱啊。来，我熟悉的。好。我坐在城楼观山景，大里个儿冷个儿当一个儿。停。谁喊？导演没喊停，你怎么敢随便喊停啊？我怎么是随便喊停啊？老冯同志，冯导演，干什么？我觉得你们这个拍法很不真实嘛。哎呀，我在家里从来不是这个样子。是你拍还是我拍？就是，我就喜欢这样。是拍我还是拍你嘛？我就不是这个样。老冯，你好，老冯同志啊，你。艺术懂不懂啊？源于生活，高于生活嘛。你不遛鸟，人家遛鸟；你不爱唱，人家爱唱啊。你不能光考虑自己，不考虑别人吧？你这拍的是老夫的一天，是不是别人的一天吧？对。要不你干脆找别人拍去得了。你当我不敢找别人是怎么的？冯导演，老夫老夫啊！哎呀，你就将就点吧，机会难得。冯导演呢，我们老夫同志啊，他也是从工作出发，为了把片子拍好嘛。您说是？我不是从工作出发，是，我不想把片拍好。哎，想想，我这么大岁数了，拍着片子能容易吗？对，你说我又没让他拍反动黄色，对，我又没让他拍床上戏。你想拍啊，我也得会演呐。你会演也得有人看呐。行了，哎呦，不是提笼架鸟唱京剧吗？这怎么拐到别处去了？您说什么不提笼架鸟唱京剧？对，我这一辈子啊，就从来不搞这个。我过去是个革命军人。后来是个领导干部，我的这个形象绝不能跟没落的
满洲八旗子弟搞到一起去。好，好，好，我服了你了，我服了你。哎呀，真麻烦呐！哎，我在传达室看人家拍电视，没他妈这么麻烦。行啊，得了，我服他了啊。行行行，我说小吴，您呢，干脆就按军人的形象啊，给咱们这位大演员再重新设计一下。好啊，来，各部门准备一下啊，演员，演员，好，好啊。好，哎，真是不碍事。准备，准备，好，开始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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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极了。老胡同志，再往前一点，再往前，亮相。好，解说开始。观众朋友们。现在你们看到的是老傅的一天，傅明先生在反法西斯战争中是出色的游击战士，至今他身上仍然保留着当年的传统和习气。哎，换个，瞧，他每天早上起来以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到公园去练武。哎，老傅，别拿见老楚啊。怎么着，老傅同志啊，精神一点嘛。我很精神。不是，哎，练武嘛，是吧？是你去打别人，不是别人打你。我就是去打别人。好好好，一打打打，往前走，往前来，往前来。哎，好，开始。来来，往前走，往前走，往前走。好，哎哎，把肩鼓起来，鼓起来。哎哎，找一点的跃跃欲试的感觉。啊，跃跃欲试的，哎，跃跃欲试，来来，哎，好，来，我跃得起来吗？我，我这什么都不行，来，解说跟着。不不，我这找不着了。啊？你怎么又找不着了？我说，你要再这么干，你也别干了，你还是回电视台扫厕所就得了。别呀，别。冯大爷，人家好容易盼到今天，哎呦，我找着了，找着了，开始，开始。傅明老人出身于太极混元门，是一位武林高手。瞧，临出门时，他正在情不自禁的来了个仰体后空翻，接转体360度。哎，转。转，转呢？360度啊！哎，转，360度我转不了。哎呀，演员基本功太差。好了好了，老吴同志，这么着啊，咱们待会儿到公园拍练武的镜头啊，我给您找一个替身吧。啊，现在，哦，对，现在咱们还是在这间房间里头拍，啊，咱们拍。拍老傅您集中学习的镜头啊！来来来，镜头搬这还差不多。哎，好好好，老有所为嘛。哎，正好我前几天在《老年艺友》杂志上发表了一篇文章。对对对，我这就找出来。哎，找出来！你们给我拍一个特写。你是导演还是我是导演？让你怎么拍你就怎么拍。啊，坐下。哎，小吴，哎，哎，你去给他找一本，找一本那《英汉大词典》。哎，行，哎，咱们俩就让老傅同志在这集中精神，苦学英文啊，好不好？老傅，哎哎，啊，怎么了？英文呐？啊，我不会啊。我知道你不会，不会再学嘛？啊，现在是。改革开放的年代，你一个老同志不学英文，那能拍出时代特色吗？来来来，准备准备，别睡觉了。来来来，哎，这回还差不多。哎呀，我平时啊，确实经常坐在这里学习。哎哎哎，演员不要嘀嘀咕咕的啊。各部门都准备好啊，好，准备好，准备好。老傅，准备好，准备。开始。手不释卷，追求新知。
是富明老人离休以后的最大特点。瞧，他以60高龄才开始自学英语，几年以后居然运用自如了。老傅同志，老傅同志，随便说两句英语，啊，干什么？随便说两句，随便说两句啊！哎哎，对对对，我也得说得出来呀、啊。你这不是耽误事儿吗？你自己真走还走来？冯导演。老冯同志，我看这样吧，我听说拍电视啊，可以对口型，啊，是这个，反正你们这个片子，啊，也是胡编乱造的，要不，你说几句，就算我说的，我说几句啊，我也得会说呀、啊。不错，我过去在传达室接触过很多外国人啊，经常说点什么 What is your name?How are you? Good morning. 大家都过在一。哎呀，我说的那个无非就是啊，哎您好啊，哎您哎您找谁呀、啊？您登记一下吧。哎对，哎您呢进门往东走，我就说这个。老郭同志啊，您说的这个英语是不是专业性太强了一点？要说的英语啊，你们谁也说不过人家老胡。老胡人的英语啊，好家伙，那说的比法国人还好呢。法国人好像是说法语吧？有什么英语法语的，我就是那意思。反正人家那个外国话就是说的好。哎呀，大妈，就老胡。是啊，老胡，您是不是把这位老胡给请来？哎，那。配备口型，哎，行啊！不，我要谁也不能要他。老吴，找谁不找谁的，是听你的还是听我的？啊，我告诉你，再这样我不找你了。对，哎，大妈，您还是找一下那个老胡同志。好，准备。好，准备。开始。I'm very happy to speak to you over the television tonight. The program you're going to see is called One Day in the Life of a Chinese Retired. 停！老胡同志，你怎么搞的？啊，你说的这英语一点也不像你说的嘛。本来就不像我说的嘛。这个假的就是假的，伪装必须过去，隐瞒是不能持久的，早晚一天要暴露出来。好极了。哎，老傅同志，你呀，那个嘴动的就这么快就行了。好，来，好，准备，开始。假的就是假的，伪装必须。停！我让你嘴动得快，谁让你出声了？光嘴动不出声。哎，好，准备，开始。这个我弄不了。导演呐，导演啊，他弄不了，我弄得了。要不啊，让我坐他那儿，我给你演演试试。行啊，那就算我扮演他，不得了吗？太好了啊！你扮演我啊，我长得是你的模样。好，老婆同志啊，我说句实在话，您这模样是不入他。是我老有所为啊，不是他老有所为吗？对，是您那老有所为，不是他老有所为啊，艺术嘛。是不是他在扮演你嘛？源于生活，高于生活嘛？啊，对吧，老吴？哎，来，准备好，老吴同志，您准备好，开始。瞧，这才几年时间，富明先生的英语已经运用自如了。A lot of my work is involved with the teaching and the study of English.Of course, in early days, I did speak English, but for obvious reasons, I had to drop it for many, many years. But when I was 60, I made up my mind. I'll pick it up and brush it up. 好极了！哎呀，
老傅同志啊，太好了，您呐、啊，这才叫老有所为了啊！哎，老傅同志，你看您还有什么特长？他这不是太有特长，你应该问我吧？他扮演你嘛？我这个特长嘛，那很多了啊！你说，我最关心咱们国家的建设哦。前几天我还写信给有关部门，关于三峡工程高压输变电的技术提出了不同的意见。太好了，关心国家大事，您请坐，您请坐。这样啊，小钱，咱们拍足这个老胡同志写信的镜头，好不好？阿良特长，写信我也会写吗？哎呀，不要他代劳了。我写信的时候我还要自言自语，你知道我说什么呀？那你演的是我，你知道我说的是什么吗？好了好了好了，两位老同志不要再争了啊，不要再争了，这个信呢还是请老胡同志写啊。哎，关心国家大事嘛，三峡工程，哎，这个人民群众还是很关心的嘞。我也很关心，我不光是关心，我还献计献策。你献得出来吗？我怎么献不出来啊？啊，你我可以向他们建议啊。什么？百年大计，质量第一吧。我还可以告诉他们要把安全生产放在首位。就这个，你不说人家也知道。他知道怎么样？我可以再提醒提醒吗？根本用不着啊。怎么根本用不着？我看你那才根本用不着呢。哎，不管怎么说，这是在我家，你得让着我。行行，好好好好，这是在你家，你家。哟，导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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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我们家那书房比他这儿大得多呀，光线也亮，环境也好。我说干脆改我那儿去拍吧，怎么样？哎呀，这太好了！来来来，收拾收拾，我都同意，我同意。这是在拍我，为什么要上他们家去啊？哎呀，啊，你说这说啊，好，好，好，算了。那就先过去看看。哎，好，算了算了，我看你就不一定去了啊。我怎么不一定去了？这是拍我吧？哎，老傅同志啊，是吧？你看啊，在他家拍，要是他演，他在扮演您，有这个必要吗？哎，我看呢，小吴，干脆。这个片子名字也改了，就叫《老胡的一天》。走，来来来，快走吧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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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陈，你快搞什么搞嘛？